本文来自公众号英国那些事儿，微信号 Frenuke。 对于很多养宠物的老年人来说，宠物就像是自己的孩子一样，孤独的晚年生活很多时候都是这些毛孩子们陪伴在他们的身边，给他们带来快乐。日本的孝子婆婆和丈夫在2000年的时候共同收养了一只可爱的柴犬 Koro， 两人以狗一起过住快乐的退休生活，他们每天都与 Koro 形影不离，感情非常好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孝子婆婆的丈夫在2005年去世，只剩下孝子婆婆和 Koro。 丈夫的离世对孝子婆婆的打击非常大，她终日以泪洗面，幸好有 Koro 一直陪伴住她，才令婆婆逐渐振作起来。就这样，婆婆和 Koro 一起安稳地生活了12年。有了 Koro 的陪伴，孝子婆婆不再像之前那样常常感到寂寞。后来婆婆被确认患有老人痴呆，病情还在不断恶化，忙于工作无法长期看顾孝子婆婆的女儿，只好劝说她入住有护工帮助的老人院。一开始孝子婆婆表现得很抗拒，她明白自己的现状不太理想，最好就是入住老人院。然而一想到入住后爱犬 Koro 会没人照料，他就揪心不已。最后为了打消母亲的这份担忧，女儿同意孝子婆婆和 Koro 一起入住老人院。进入老人院没多久，聪明活泼的 Koro 就获得了一众院友的喜爱，一度成为院内的小明星。腼腆温和的孝子婆婆也得以快速融入这个新的团体之中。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随着年纪渐长， Koro 的身体也出现了一些不好的症状。平日里安静乖巧的他开始控制不住自己，常常在晚上吠叫，随处便尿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之后，兽医确诊 Koro 患上了狗狗痴呆症。考虑到自己已经越来越无法自理，老人院的环境也无法给 Koro 合适的休养生活，孝子婆婆不得不将他送到了宠物疗养院，希望 Koro 能接受更好的治疗和照顾。真的很不想和 Koro 分开，但我希望他能够好好的。进入了宠物疗养院之后， Koro 慢慢适应了这里的生活，每天都有专门的宠物护工去照顾他。然而无情的病魔还是令他的身体机能不停地在衰退，他开始看不到东西，走在路上还会时常撞到。最令人伤心的是， Koro 开始连自己的名字也不记得了，任何人喊他的名字 Koro 都没有反应。久而久之， Koro 变得越来越沉默，也越来越消沉。与此同时，孝子婆婆也正在慢慢地忘记与 Koro 生活的一点一滴。身边所有的人都认为，随着痴呆症的恶化，孝子婆婆与 Koro 会完全忘记彼此，相伴12年的美好缘分也许在某一天就会走到尽头。然而峰回路转的是，日本一档专门关注小动物的电视台节目《板上王国》竟然在最近安排了孝子婆婆和 Koro 的重逢。那是下注蒙蒙细雨的一天，孝子婆婆在女儿和工作人员的搀扶下脚步蹒跚地走进了 Koro 所在的宠物疗养院。当她靠近宠物围栏时，几乎没有停顿地就锁定了 Koro 的身影。孝子婆婆双手扒住栅栏，那一刻竟然有些激动。在那 Koro 在那里，而就在孝子婆婆靠近的那一刻，原本背对住她行动迟缓的 Koro 一下子回过了头，她嗅到了熟悉的气息，那是主人孝子婆婆的味道。
平时对谁都没有反应的 Coro 主动走到了自己妈妈的身边。他努力地睁开本来已经没什么视力的双眼，只为能将孝子婆婆看得更清楚一些。原本无法稳稳站立的 Coro 一直在努力地坚持，完全不想离开妈妈的身边。跟 Coro 重逢后，孝子婆婆一度丢失的记忆也再次恢复。妈妈好想你呀，原本还是爸爸将你带回来的呢，只可惜没多久爸爸就离开我们了。原本以为泪点已经够多了，没想到下一刻主人和狗狗的暖心互动又给了网友们一次暴击。许久不曾说话的 Coro 在努力回应主人的每一句话。乖孩子，真可爱啊，咱们是最可爱的，对吧？汪是啊是啊，我还是你最可爱的小宝贝。这一天不仅仅是婆婆和 Coro 再次相见的日子，还是 Coro 的19岁生日。狗狗的寿命不像人类那样漫长，谁也说不准 Coro 的下一个生日还能不能和孝子婆婆一起度过。因此这一次再会就显得格外珍贵。护工将蛋糕和披巾送给 Coro， 戴上花披巾的 Coro 一下子就减龄了许多。尽管狗生已经走过了第19个年头， Coro 在孝子婆婆的眼中却还是像当初刚到家的小 baby 那样，明明年纪这么大，但穿成小孩子那样， Coro 看起来就像小孩子一样嘞，没变过呢，还是跟小时候一样。短暂的相见终究要迎来告别，直到再次分开的前一刻， Coro 还像小时候那样乖巧地等待住孝子婆婆给他搔下巴。尽管孝子婆婆和 Coro 依旧无法一起生活，但他们再次创造了美好的回忆，在未来的日子想起一定会幸福的泪流满面吧。节目中的旁白说，这是一场跨越了痴呆症，由人狗羁绊所引起的小小奇迹。人和宠物之间的缘分总是如此的妙不可言，即使无法陪伴在彼此身边一辈子，即使相遇之后终究要面对分离，但彼此经历过的那些美好岁月，那份真挚的感情，就连病痛也无法抹去。无论未来的走向如何，感激你曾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妈妈活到现在80岁了，能遇到你是我一生最幸福的事。 PS 观看视讯可前往 B 站 AV49859856。 本文来自公众号英国那些事儿，微信号 Franuke。